我今天跟闺蜜做美甲去啊。去吧。那你干啥呀？我搁家待着呗。不是，我发现你怎么一休息就搁家待着呢？我搁家待着出去干啥去？咳嗽难受，不想出去。哎，你这个给你呗。我妈之前也咳嗽，吃了这个几天就好了。这是进口药，药效好，吃了不难受。感冒咳嗽吃一堆药，不如直接选择进口的药，对症药效快，副作用还小，没几天就可以见效。今晚你就试试呗。再说了，你跟你兄弟出去喝点酒，泡个澡啥的呗。陪媳妇陪孩子哪有人啊？那你出去打个台球呢？我跟摆球的打呀。哎，那你出去溜达溜达，买2身衣服呗。自己一人我不愿意动弹。喂，莹莹，啊，我今天有点事儿，我不去了，咱改天再约啊。干啥呀？这么的啊，你听我安排，一会儿我先领你出去喝点，然后我领你出去打台球，我再领你买2身衣服，洗个澡。不用，你跟你朋友出去就行。出去啥呀？人家都有媳妇陪，你媳妇陪你玩，走。